欢迎来到我们的华尔街网报节目，我是你们的主持人李琦。今天我们有几条重要新闻要和大家分享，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首先，俄罗斯总统普京即将访问中国，与中国领导人习近平进行会谈，他们将讨论如何挑战美国主导的全球秩序，同时加强俄罗斯在乌克兰冲突中的经济实力。这次访问恰逢普京刚刚离任并进行内阁改组，其中包括与中国关系密切的官员。接下来我们来看看香港的情况。根据法院命令， YouTube 已经在香港封锁了多个版本的抗议歌曲《愿荣光归香港》。 YouTube 对此表示失望，并考虑上诉。这首歌曲在香港抗议活动中扮演了重要角色，如今被封锁引发了广泛关注。最后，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访问基辅期间承诺美国将坚定支持乌克兰，直到其安全得到保障。布林肯是首位在美国国会通过920亿美元军事援助计划后访问乌克兰的高级官员。他强调，美国人民理解俄罗斯不会在乌克兰停止侵略，停止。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日本时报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京将于周四抵达中国进行为期2天的会谈，此行旨在与中国领导人习近平讨论如何挑战美国主导的全球秩序，同时增强莫斯科在乌克兰战争中的经济韧性。这是普京自今年3月连任以来的首次外访，强调了两国无限的伙伴关系。此行还紧随他改组内阁成员多数与中国有深厚联系，被广泛认为是为长期对抗乌克兰做好准备。习近平则需在支持普京与维持与美国逐步改善的关系之间取得平衡，并确保中国在全球经济体系中的地位。日本时报报道， YouTube 已经根据香港法院的禁令屏蔽了该城市内32个版本的香港抗议歌曲《愿荣光归香港》的视频。谷歌视频网络表示将遵循法院的裁决，立即使这些视频在香港无法访问。YouTube 发言人表示，对法院的决定感到失望，但会遵守移除令，并阻止香港用户访问这些视频，并将继续考虑上诉的选项，以促进信息的获取。澳大利亚广播公司报道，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基辅访问期间承诺美国将坚定支持乌克兰，直到其安全主权得到保障。布林肯是美国国会通过610亿美元军事援助包后首位访问乌克兰的高级官员。他在基辅理工学院的政策演讲中承认，美国武器延迟使乌克兰更易受到俄罗斯攻击，但表示美国人民理解俄罗斯不会止步于乌克兰。布林肯还参观了一家基辅地下酒吧，为乌克兰演奏了尼尔杨的摇滚《在自由世界》，以表达美国和世界对乌克兰的支持。其部队在东部哈尔科夫地区已撤退到新阵地，并警告俄罗斯在苏米地区北部的军事集结。媒体社报道， Honda 与 IBM 宣布签署一份谅解备忘录，将在长期研究与开发下一代计算技术方面展开合作，特别是针对未来的软体定义车辆 DAS 地底仪车辆。这些车辆将不再仅仅依赖硬件，而是由软体驱动，并且能够像智慧手机一样进行远端更新。双方预计随着自动驾驶和先进驾驶辅助系统的竞争加剧， SDV 的需求将会增加。团队预计在下一财年投入创纪录的 1.19 兆日元约77亿美元进行研发，重点包括 SDV 和电动车行的总裁三浦敏宏表示，电气绘画的发展需要更多的努力。这次合作是两家公司首次在大型项目上展开合作，具体计划和角色分配尚未确定。这篇 Transcends 报道， Honda 在中国的全职生产员工数量正在缩减，目前已有约1700名员工统一自愿离职，这是因为 Honda 在全球最大汽车市场的销量下降，并且面临本土品牌如比亚迪的竞争压力。黄州汽车集团的合资汽车集团的合资企业广汽本田早前告知员工，这一举措标志着日本传统汽车品牌在中国市场面临的最新困境，因为当地品牌的崛起和激烈的价格战使他们失去市场份额。 Associated Press 报道，摩洛哥的汽车产业在不到20年的时间里从几乎不存在发展成为非洲最大的汽车制造业。A 国每年可生产70万辆汽车，并向欧洲出口的汽车数量超过中国、印度和日本。摩洛哥政府正积极争取电动车项目，以保持其在全球汽车制造业中的竞争力。摩洛哥的汽车产业如今占国内生产总值的 22%， 并创造了2200个就业机会。政府提供的补贴和基础设施投资使得包括雷诺在内的多家跨国汽车制造商在摩洛哥建立了生产基地。尽管摩洛哥的国内汽车市场规模较小，但政府通过提供廉价劳动力和其他激励措施成功吸引了大量外国投资。雷诺等公司也在摩洛哥进行电动车的生产准备，预计随着全球汽车制造业向电动车过渡，摩洛哥的汽车产业将继续增长。 CNN， 泰国一名年轻的活动家在拘留期间经历了65天的绝食后去世，这一事件引发了对司法改革的强烈呼声。28岁的 Netapon Bangsan Scott 是因侮辱泰国君主制而被监禁，他的死亡被泰国监狱部门描述为突发心脏骤停。 Netapon 是抗议团体塔罗湾的成员，该团体致力于推动泰国强大的君主制改革和修改严酷的冒犯君主罪法。
他参与了20年全国性的青年抗议活动，这些活动首次公开批评君主制，并质疑其权力和财富。奈勒普尔自1月26日起被监禁，并在拘留期间进行了绝食，以抗议无保释、关押政治持不同政见者。他的死亡引发了社会各界的震惊和对司法系统改革的呼声。许多人认为泰国当局在试图压制和平的异议表达。国际特赦组织呼吁泰国政府撤销对所有者和其他不公正被拘留者的指控，并释放他们。奈勒普尔的死也使人们再次关注泰国严酷的冒犯君主制，认为这些法律被用作压制政府批评者的政治工具。卡尔迪耶，随着俄罗斯战争的加剧，乌克兰的经济面临着日益严峻的威胁。欧洲复兴开发银行 EBRD 在其最新的经济更新中警告说，持续两年以上的战争不仅影响了交战国，还影响了他们的邻国。 EBRD 首席经济学家比亚雷兹福斯表示，战争对经济的影响如同一个长久的阴影。他指出，乌克兰的电力生产因中毒轰炸减少了 40%， 许多热电和水电厂被毁。虽然乌克兰经济在2022年收缩了近三分之一，但在2023年有所回升，预计今年增长 3%。 Jeffersick 表示，美国提供的610亿美元财政援助填补了政府支出与收入之间的缺口，这对基辅来说是个好消息。然而，战争的不确定性仍然是经济的一大挑战。EBRD 还调高了对俄罗斯今年的增长预测，但 Jeffersick 表示，外国公司和技术工人的流失将最终对俄罗斯产生影响。地缘政治紧张局势对 EBRD 所覆盖的地区及其他地区产生了深远影响，导致贸易和投资的快速分裂以及国防支出的显著增加。 EBRD 指出，与东西方集团都有贸易往来的桥梁经济体在这种分裂中受益匪浅。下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 6w.com， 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